开战倒数，10秒。我还没使尽全力呢。5、4、3、2、1，战斗开始。行动中。 谢谢你治疗我。好，动手吧，身体愉悦。 天赋，凡人，我很快就到了，做好准备。我的刀刃永远锋利。 将你们逐出这片大地，动手吧。 谢谢你治疗我。
么办？来，再来啊！再挑个天赋吧。好。不错，还不赖嘛。做得好，英勇的凡人。但是很可惜，这样我不能彻底消灭那个恶魔领主。我恢复了。阿西贝。非常好，应该让这些佣兵加连杀。你不是我的对手。荣耀属于胜利者。让我看看你的本事。巨战斗，动手吧！我很快就会现身。你的表现真不错。我的身手进步了。行动中。服从黑暗女王。我会把地狱的腐化消灭殆尽。快来啊！身体全灭，阿西贝！我们所向无敌，释放奈米强化。我来治疗。你们失去了一座堡垒。提高警觉，我要转移位置。
你可以选择天赋了。大屠杀！谢谢你治疗我。九头带，行动中。你的连杀结束了。我的任务结束了。身手进步了，天堂的光芒会照亮这片大地。戦いは終わらん，继续战斗。至高天吹响胜利的号角，回应女妖之王的呼唤。之身的我们很快就会回来。我的灵魂渴求平静，释放纳米强化。你逃不过我的制裁。谢谢你治疗我。你已经死了，你当然知道自己死了，当我没说。我们损伤了一座堡垒，让他们来受死吧。我要转移位置了。
我是暗影中的利剑。地狱妖魔会在我面前释放奈米强化。我恢复了。再来！我が敵を食らう。我恢复了。领主的，今天击杀，真了不起！飞，风神之矛，降临你身。英勇的表现，行动中，哼，挺不错嘛。释放奈米强化。连杀！是时候进行战术撤退了。我从不失手。我们所向无敌。有事，我们得撤退了。我是暗影中的利剑，我们获胜了。哈，让我看看你有多少本事。烈焰地狱要为他们的罪恶付出代价。You can kill!
我是暗影中的利剑。大屠杀！奈米强化，你把老子我惹毛了，我还有机会能使出全力直攻核心。好吧，场面好像有点太火爆了。胜利实至名归 MVP。